今天啊，为了纪念粉丝突破1万，我特意找了一只大一些的这个巨蟹猪，然后来做这期视频。当然，这也是为了以后能更好的去上手捕鸟蛛做一些准备，找一些灵感。因为这野生的话，可能比家养的那些捕鸟蛛要更具野性啊，所以调教起来会比较困难。看，现在我在磨它的体力，然后它也在消耗我。看，反复的来把它的体力给消耗掉一些，然后我们再关手掌，这样的话能更快速的把它弄乖，更好的去上手啊。当然这个过程中我也讲一下这些蜘蛛的一些大家提的一些问题吧，我来回答一下。第一个呢是有问 UP 主，这个蜘蛛有没有毒啊？它的毒性有多强？其实就我现在抓的这蜘蛛啊，这一个品种的蜘蛛，我其实拍了好多期了，但是呢，到目前为止，我依旧不知道它是巨蟹蛛里边的哪一种蜘蛛啊，所以我也不好说。毒性有多强啊？就算是科学家也不可能把每种蜘蛛有多强的毒性给研究出来，几万种，没有，现在还没有那么好的条件去让他们折腾这些啊。所以上手，你基本上在国内看到的蜘蛛啊，其实都可以上手。它的毒性基本上都不致命啊。但这里边就有一个过敏体质的问题啊，这个东西有些过敏的去打个针什么的都会过敏，那这个是特例啊，特例我就不说了，这个得因人而异，你自己去把握。这我没有办法是保证啊哪个人过敏哪个人不过敏。然后呢就是蜘蛛啊，你们经常见得到，它到底干不干净呢？其实蜘蛛的话，在我看来是很干净的，至少比我的手干净。我这个手因为经常要干活啊，还有说我留长指甲这个问题啊，这个问题我也说一下，在山上干活是不存在留什么长指甲这些的，我留的这些指甲都是有用处的，像大拇指的就是拿来抠东西的，像食指的也是啊，食指跟大拇指，小拇指呢是像这些蜘蛛啊、什么蜈蚣啊、蛇啊，我要撬开它的嘴，我就会把它的指甲我就会把指甲留长点，用这个指甲去撬，而不是用手直接去肉碰肉的那种接触啊，那种就很危险了。像这些什么那种刺很硬的那些毛虫啊，我多数是用指甲先去碰啊。这样的话就用这些角质去碰它的话就减少伤害性。还有这个另外这只手的食指呢啊，因为山上每天我不带蚊香的，所以被叮个十几几十口那个蚊子啊，被叮那么多下是很正常的，所以抓痒的话就用那指来抓。还有什么我想一下，还有就是大多数学生的话在厕所里边会看到的这个白额高脚蛛之类的比较多吧，那个我不建议去抓，因为厕所的墙壁这些什么的那些不怎么干净啊，你蹭到上边的话还是不太好，最好是就是抓宿舍里边的。小跳蛛啊什么的那些主要是拍着比较困难。也有粉丝确实是叫我拍那些因为它小，我怕一不小心就把它送去另一个世界去了，所以现在是快进啊，调教它有点困难。看你们看一下时间，我调教了多久？有些地方我还是快进过的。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你们可能惧怕的就是它这个毒牙吧。还有就是我碰到的一个说法，就是说有人说这个蜘蛛啊咬不穿人的皮肤，好多蜘蛛。其实在我碰到的蜘蛛里边，咬不穿人皮肤的只是极少的一部分，像什么跳蛛啊、幽灵蛛啊这些那些比较小的那些确实啊，有些还是能咬穿的，但这些我碰到好多蜘蛛其实都是能咬穿人皮肤的。
至于敢抓呢，只是因为啊，这个蜘蛛只要你够温柔的去对待它，不要去捏它，都没有问题的。它基本上都不会去攻击你，不会去咬你。在这么大的巨蟹蛛面前，你们应该多少能感觉到，你看它咬不咬？我这样把它关住，它也不会咬的。而且已经有点挤压的味道了，你看它要使劲的往里边蹭出来。好，大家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提啊。